我们今天来到了山西翼城县四圣宫，这是全国唯一将四位帝王尧、舜、禹、汤供奉在一起的，始建于元至正年，距今已有近700年历史。我们用尧、舜、禹、汤形容贤君明主。金庸先生的《鹿鼎记》里，韦小宝一句“鸟生于汤”，也让康熙开怀，免他死罪。旧时这里香火缭绕，是百姓对明君现象的渴望。如今四圣宫已是展览馆，早就没了热闹景象。现在是人民当家做主，没有香火不是